现在来到北宜公路九段，45.7K 这里，那个45.7K 下来就是这个桥，哦。等一下要往上去，我上次有来过，9个月前吧。今天还是要往上，可是应该没有要那么上面了。这个啊，有调友说叫我看一下那个停汽车的停车的，这边是没办法停的。你下来之后是旁边那里。停的话可能会阻碍到别人，所以你可能要问那个屋主哈，要不要让你停，然后收费这样子。不然这边这个桥，你看这个路都小小一条，然后这个没办法停，到这里就没有路了。哦，啊，遐一条路，我上次9个月前我有拍过，我骑摩托车进去过，是后面是有封住的啦，所以这边就是没办法停车。汽车的话，你就要跟人家商量一下，付人家停车费。他那个顶啊就多矮啦，应该可以停啦。他机车的话就还可以啦，随便停。等下从那边下去，穿过去，加可以。那些路口就在这旁边，没什么好介绍的。9个月没来，无路啊啦，草啊拢生起来。其实这旁边就很多雨了，都看得到。这里切过去哦，上次也是切这里，只有这一条路。其他的都那个上面那边是弹区，切到这石头后面，石头后面这一块沙地就是上次刷到鳖的那一块。你看鱼好多，哦，我没啥会怕人。还有蓝宝石，往上就是那个赖区了。哦，今天就是要掉那里，不过要从左边这个干枯的河床上去，是走这个干的河床，很多猴子大便，这边猴子很多。右边河道干枯河道走上来之后，这个一直都还在，奇怪，水这么干哦，它这里没有干掉，跟上次一样啊，就是上面干掉而已。然后这一直的都有鱼，刚刚后还有很大只的在冲，是说很多这个应该就是猴子大便吧。这个还不新鲜，我那天来都新鲜的，还说没有要走那么远了，结果还是从走到上次这里来了。这个潭区上次在那边游泳，9个月以前。然后那一段赖区上面有吸虫，然后九半就搞哎，弄大尾就在那一段。所以等一下早上去钓那一段，抓个点吸虫。现在大概快10点吧，我另外扣灰，有无？另外扣灰哦。刚来这边很多都在这浅浅的，都在那里，你看。苦花和那个地沟桃，有没有？哦，两只苦花，有没有苦花？反正这边很多啦，不过我都没有习惯带吐司来这里，所以还没在这里钓过苦花。不过苦花蛮多的，今天是钓吸虫，等下准备好就上去。我觉得我应该先捡一点木头来晒才对，哦，站在这边晒，等一下这里就有太阳了，东西就要往后退缩。我不是怕我去钓鱼的时候，我的肉不知道会被猴子拿走。这边有猴子，啊，我随身带的又太多，每次我来很深山的，我都很怕，比在市区还怕东西被拿走。9个月之前来啊，那时候我拍了一大群那个蓝宝石的幼苗，哦，现在一大群那种小鱼啊，5公分、10公分的一堆了。我就说这个没救了，外来种入侵就没救了。那边带几只大麦虫上去试，然后最主要是钓吸虫。哦，好了。去上面抓吸虫吧。抓一点就够了，我大概钓一个小时就要下去吃饭。再走到上面来齁，上面那个营区，上次我跟9个月前来这边一个钓友他聊天，他那个说那个都私人的，所以他宾馆没路上下来了，一定要用下卡起来。这个整段赖区啊，鱼超多的，是吧？你别看它浅浅啊，就高的，站在这看它喷来喷去，
这边鱼多到那个，哎呦，喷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我都还没讲哎，它就是在喷呢、啊，哦，哦，一个一看到物件就喷来喷去啊。刚刚你们有看到那只鱼喷起来吗？我是觉得现在好像溪哥变比较多了，上次来不是全部都溪哥，我要丢下去，你看，这是九班呐、啊，刚刚钓都是溪哥。哎，那么 lucky。这个体型就不错了、啊。这里就是怕小溪哥太多来乱而已，不然鱼超多的。哦，趴了就吃了哇，很好钓。可能是快中午了，所以那个九班好像都在玩我的饵啊，不是在吃饵，我把它撇来撇去啊呢，丢。对啊，我觉得它好像吃的不干脆，不然这边九班很多哎、欸，哦，这只就不小了、欸，拉那么久，哦，也有比我想象中大，哇，哦哦哦哦，我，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，来我看看，哦，啊娘喂，哎，你这样比我想象中大很多哎、欸，哦哦哦。对，哎、欸，没办呢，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，那那个没办了，上面钓了一个小时左右啊，超咬的，哦，今天就是很咬啊，将近完呢，这大只的还蛮大只的，两只较粗的，对，这只比较粗的。啊，然后上下去吧。这边应该很久没人来了，那木头一大堆，而且沿路都没有人的那个足迹，因为还有一点风，还不错。今天吃猪肋排，伊比利猪肋排，这次我有把它带锡箔纸来包，应该比较好烤。包起来，包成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火也可以了。烤起来，直接下，这样子烤应该会很快很漂亮，快就吱吱叫了，哇，快点掉下去，应该好了，等一下我把它打开来再烤一次，把颜色烤漂亮就好了，打开拿出来再烤一下，上色一下就好了。碎碎碎，哇哇哇，碎碎碎碎碎，没好啊没好，哦，油滋滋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哦，哇，真，哎呦，哇塞，看起来就好吃，哦呦呦，啊。准备开吃，开吃啦！人生就是吃吃吃！哇，很难为止，哇，我烧烫烫，真烧啊！哇，等一下再吃好了，太烫了！哇，这一次超漂亮的。我都不客气啊，吃得干干净净。
这次用这个方法烤，又漂亮又快速。嗯，大家用水当当。哦，赞！这边还是有香鱼。我刚才看到那个香鱼和苦花在追逐。太棒了，这伊比利猪肋排实在太好吃了。然后吃饱之后，我要去玩一下水了。天太热，先玩一下水，再看看怎么样。